自二战结束以来，美国凭借其强大的军事和经济实力，对许多国家和地区发动了战争。这些战争让无数无辜平民处于水深火热之中。而美国一直以来给出的解释是，这么做完全是为了世界的民主自由。不过最近，美国副总统哈里斯却把美国侵略他国的真实目的在大庭广众之下说了出来。据环球网最新报道，美国副总统哈里斯在芝加哥推广拜登政府的改善就业和基础设施建设政策时，针对关于翻新美国水利设施等问题发表了讲话。值得注意的是，这位副总统在讲话中不小心说漏了嘴，表示自己参加过很多有关外交政策的会议。数年以来，美国的对外战争都是为了石油资源而打响的，并且很快人们将为了争夺水资源更大打出手。美国一直以来打着为了自由民主的幌子来满足自己的一己私利，向别国投送武装力量发动战争。但是这次副总统竟然公开说出这些话，无疑将美国的丑恶嘴脸暴露无遗。当哈里斯的言论被放在社交平台上时，许多网友都在抨击美国政府的虚伪以及美式民主的丑恶嘴脸，甚至有人列出了一个美国在过去数十年为了争夺石油资源发动过的战争清单。哈里斯的一番言论不仅让人对美国过去所犯下的罪行嗤之以鼻，而且还引发了很多人对未来的担忧，因为他在最后说，不久的将来人们将会因为争夺水资源而发动战争，而巴西和加拿大水资源较为丰富，两国许多网民都在担心未来美国是否会因水资源问题侵略他们的领土。更有网友嘲讽道，恐怕哪天美国没有水资源了，就该去别国传播民主了。从哈里斯的一番言论中不难看出，美国政府为了达到预想的政策宣传效果，已经开始不择手段了。他之所以道出美国发动战争的真实原因，无非是为美国犯下的累累罪行找借口。但事实上，地球上的大多数国家以及人民都是热爱和平的。美国如果真的需要石油资源或者水资源，完全可以通过坐下来谈判，进行多边贸易来解决这一问题。粗鲁的发动战争，对别国进行烧杀抢夺，是费财费力并且不得人心的做法。美国若再这样下去，那些曾受过摧残的国家早晚会联合在一起对抗美国这个蛮横不讲理的莽夫。